在古埃及，猫也会被制成木乃伊放入特制的棺材内，被埋葬在供奉猫神巴斯特的庙宇周围。这幅画描绘了一名女祭司在向猫的灵魂提供食物跟牛奶作为祭品，身后的墙壁上出现了类似古埃及墓葬中发现的画。女祭司跪在祭坛下，祈念飘向祭坛，而这个祭坛的入口处有着猫神巴斯特的雕像守护着。巴斯特是埃及神话中猫首人身的女神，早在埃及第二王朝左右，她便开始受人崇拜。她曾经是下埃及的战神女神，后来慢慢从战神转变为家庭的守护神，女性生育能力的保护者。想要生育的妇女会佩戴画有巴斯特的护身符，护身符上的小猫数量就代表着她希望有的子嗣数量。希腊史学家希罗多德曾经写道，在埃及如果故意杀害猫是会被判处死刑的，家里的猫如果死去的话，全家人都要剃掉眉毛以表示哀悼。巴斯特在埃及的地位一直非常重要，埃及人大肆建筑巴斯特神庙，每年还会举办祭典以表扬其功绩跟荣誉。